岁伊利亚斯布莱德，年龄20岁，双方体重同样都是66公斤。哦，布莱德，哇，太快了！最恐怖的就是他的节奏感呐、啊，势不可挡了，有点。对。哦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！泰国选手有的时候就是用一发炮弹换1000发子弹啊。对。一扫另外一个人上膝。对。就像赛前我们刚才说，我们在。对。这个是吃了伊利亚斯的一个膝板啊。好，我们看到帕金森的颧骨位置也被打开了。哦，可能是单击质量高啊。对，哦呦，哦呦，这个、哦，这个布莱德打得太精细了。对，哦，这太快了。亚斯如果是要决定打满3级的话，就保证对，顶膝，哎，这个也有伊利亚斯。场上有变数啊！啊，这种比赛就好看了，我跟你说啊，帕金森肯定还要进来继续用戏吧。我哎，不要侧身给到泰国选手，布莱德要盯住啊！泰国选手最喜欢这种对手啊，侧身给到。对。啊，所有的场的这个比赛啊，从节奏上、场面上都很好看。对。而且我们在这场比赛当中也能看到帕金森这种韧劲儿啊。And your winner by 比赛结果，红方胜的 Red Corner。习武之人尽在用武之地。大家好，我是王聪。关注我的比赛，请用微信搜索"用武之地"。